空调吹出来的阳虚，用4个中成药就能搞定。今天贾医生来教你一招补阳气、去寒湿，一步到位。夏季炎热，基本上家家户户都会开空调，但这个空调吹出来的冷风啊，在我们中医看来是不属于这个季节的虚邪贼风。当我们在户外的时候，这个毛孔受热张开，阳气浮于体表，如果突然进入到空调房里，毛孔来不及关闭，空调吹出来的这股虚邪贼风就会趁机入侵身体，耗损阳气。并且呢，很多人晚上睡觉也喜欢开空调，睡觉的时候阳气是处于收敛的一个状态，就更无力对抗空调的寒气了，久而久之就会出现阳虚的情况。所以一到夏天，很多人会觉得疲惫，没有精神，干什么都嫌累，还很容易生病，动不动就打喷嚏、流鼻涕、感冒、发热等等，这其实都是阳气太虚弱了。那下面我就来跟大家分享4个中成药，补阳祛寒，一步到位。第一个，附子理中丸。如果你是脾胃受寒，比如说吃多了凉的，或者睡觉的时候不盖被子，腹部着凉，导致腹痛、拉肚子、大便溏稀，这就属于是脾阳受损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参考附子理中丸了。第二个，心保丸，这个主要是补心阳的。如果你平时比较怕冷，并且呢还容易感到心慌、心悸，胸口这一块总是闷闷的，像压了块石头一样，甚至还会出现刺痛感，晚上睡觉还容易失眠，那这可能就是心阳不足了，可以参考这个心保丸。第三个，小青龙颗粒。如果你平时很容易感冒、咳嗽的时候呢，会吐白痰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咳嗽会加剧，平时面色也比较苍白，那就可能是肺阳虚了，可以参考这个小青龙颗粒来温肺化痰。最后一个，桂附地黄丸。如果你除了怕冷之外呢，还经常感到腰酸腿疼，后腰和膝关节的位置总是凉飕飕的，精神也比较萎靡，晚上起夜次数也比较多，早上容易窜稀，那这个就可能是肾阳不足所导致的了，可以参考这个桂附地黄丸来温补肾阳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全部内容了。涉及到用药的部分呢，建议大家还是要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参考使用，切勿随意乱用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